大家好，今天是109年农历正月初一，我带领大家来到我平日练习的场地。我先介绍我练习的环境，来，树木环绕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儿童游乐区，前面是落雨松，落雨松小草坪，正后方是大林慈济医院。好，我今天和各位一起练习正直太极剑54式。好，首先我介绍一下太极剑，剑盘、剑把、剑尖、上刃、下刃、护手。我们正直太极剑是由左手持剑，第二指放在手把，其余四个手指握住剑。好，我们的预备式是手心朝前，来，妹妹来，两脚脚尖平开，微微的开，好，预备，起势，重心落到右脚，左脚跟先旋开到正前方，把左脚打开一肩宽，重心移到左脚，右脚尖微起，扣脚关门转正。现在正前方，接下来我们来练习上步合剑式。好，两手朝前微起，好，重心到右脚，两手放下，往旁边后面一开，指尖朝前，上左步，慢慢的把重心推到左脚来，两手放下，右脚跟进，一肩宽，好，上步。谢谢各位。